こぼれないように思い出す春の日一人ぼっちの夜上を向いて歩こう滲んだ星を数えて思い出す夏の日一人ぼっちの夜幸せは雲の上に幸せは空の上に上を向いて歩こう涙がこぼれないように泣きながら歩く一人。新闻节目这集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刘宝杰。日本的前东京都知事石原慎太郎，他以一个救国的姿态辞去了东京都知事，要跳进整个日本的众议员的选举。他甚至要跟日本奋起党来合作，他们希望能够振兴日本。日本怎么了？为什么这些日本的政治人物如此的焦虑呢？我们现在看到了，在军事、在外交上，日本这些年来不断的受到打压。我们看到中国对他步步紧逼，连南韩的总统都说日本今非昔比。如果再摊开日本产业的这种报告的数字，你会发现，过去日本 No.1、日本第一的这些称号，一个一个的坠落下来。现在甚至有财经的媒体说，日本已经不在世界的舞台中央。好，我们今天请到了五位来宾，对大家非常熟悉的资深媒体人马西平，西平你好。宝杰好，大家好。好，第二位是资深媒体人黄创夏。宝杰好，大家好。好，第三位是财经专家蔡明彰。宝杰，各位观众，大家好。好，第四位是媒体工作者卓亚雄。宝杰好，大家好。好，第五位是东森新闻大陆中心记者陈国元。宝杰哥好，大家好。好，我们先看到是现在中国大陆在18大的期间，我们看到的它的海监船呢，已经不是只是绕行钓鱼的海域，直接进到钓鱼台本岛，甚至还驱离日本的巡逻船。我们看到韩国对于日本最近在外交场合上完全的不假辞色，更让日本人觉得难堪的是，他们的经济数字，他们的这些产业的这些报表越来越难看。我们看这报道。雪に埋もれないよう基礎だけでも7メートル全体の高さはおよそ50メートル自衛隊史上最大のレーダーは根据日本媒体报道，美日两国政府协商将分工合作，强化太空监视能力。日本计划将花1亿日元，也就是新台币3700万，把监视弹道导弹的 FPS-5 雷达用来监视东北亚地区。不过此举却被外界认为是在替美国看门，监督大陆军事行动。另外一方面，日本知名家电 Panasonic 松下大厂营业拉警报，不但连续2年巨额亏损，股价甚至下跌到37年来的新低。总亏损高达7650亿日元，等于过去20年来赚的钱全部惨赔。根据松下电器高层表示，公司之所以落寞，是因为近年来电视和手机等市场大饼不敌南韩三星和 LG 等竞争对手，另外加上大陆抵制日货，更加重了亏损。有经济专家就表示，日本发生经济泡沫以来，过分强势的日元和通货膨胀，让日本经济渐渐衰退。日本的工业核心萎缩，面临空洞化危机。如何不被其他经济大国挤下世界舞台，是日本政府和企业急需解决的课题。东森新闻综合报道。过去在台湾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叫雁行理论，整个亚洲国家就像雁群一样向前飞，那最前面那一只是最强壮、最勇敢的，顶着风，大家跟着它就走就好了。台湾、韩国、新加坡、香港，我们都是这个雁群里面的小老弟。带头的是谁？带头的就是日本，跟着日本的产业走，台湾就有办法生存发展。过去我们是仰望日本，可是没有想到20年沉沦之后，一切在军事上被人家看不起了。
外交上面被人家糟蹋了。现在连日本最骄傲的经济实力都丢出了一堆红字出来。1979年，邓小平第一次访问日本，邓小平到日本的时候，给日本首相跟日本天皇讲，日本好强大，是我们中国要学习的对象。是哇，所以1980年一本全世界畅销书出来了，甲片 No.1， 日本世界第一，是轰动全世界。那时候日本哇站在世界的顶峰，这个迎风高歌。电影的场景就是32年之后站在这，2012年11月2号，4艘大陆的海监船，嘎进了钓鱼台，不是以前是进了钓鱼台就回来，对，不是他在钓鱼台的这个海域里面巡逻，开始绕行了，然后日本巡逻船就来了。日本巡逻船一来，还没开始讲话，大陆这个海监船就说：“这里是中国的领海，你已经进入中国领海，请立即去退出，不然我们一定诉诸法律行为。”那个日本一想，怎么反客为主？是我要讲的话，你怎么全讲了？对啊，好，他摸摸鼻想啊，算了，为什么算了？你知道吧？他烦了，是这已经连续14天海监船在这边绕行了。对，好，那个巡逻船，好，算你爱绕，你浪费油算了，我就走了。结果，中国外交部的发言人洪磊说，他又说什么了？钓鱼台的形势，从这件事情看出来，已经起了根本的改变了。更改变，我们已经夺回钓鱼台了。是。这个大陆的媒体说什么？这是一个阶段性的胜利。好，我们场景再回来，2012年10月18号，10月18号怎么了？联合国全世界都在那边开会，对，要选什么重头戏，非常任理事国。是，韩国不是选上了吗？韩国出来那天10月18号是投票日，他出来竞选。在竞选还没开始之前，对，日本的驻联合国大使，对，就给韩国大使讲说。朋友，是我们支持你啊，我们一定会投你一票。先去示好，你放心，这一票跑不掉的。对，哎，开玩笑哎，对哎，人家投你一票，投桃报李，感谢一下。看这个镜头，看这个镜头，哇，李明博去独岛哎，对，然后说韩国领土是独岛是我们的哎，对，去示威哎，开玩笑，而且还说日本今非昔比，今非昔比，我看不起你，结果你日本人还跑去说唾面自干，我会投你一票，你放心，这一票跑不掉的。是，还有这种事情，谁会看得起你？好，就日本人投了韩国一票，真的支持韩国了。第一轮，就第一轮没选出来，重新选第二轮，第二轮日本又投了韩国一票，对，韩国就当选了联合国非常任理事国。是，好。结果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吗？发生什么事？这是10月18号，10月19号，联合国开大会讨论议题，就其中议题居然一提出来，讨论日本在2次世界大战慰安妇的不人道行为，是韩国提的吗？韩国第一个站起来发言批评日本，哎，人家前2天才支持你，昨天才支持你，才支持你当非常牛，今天说指着鼻子骂，你是什么意思？慰安妇你要赔偿。你不人道，是这个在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这样对我们韩国妇女，韩国完全不把日本看在眼里，完全不领情，完全不把你当一回事，连你示好我都当作连马屁拍到马腿上去了，好惨，好惨啊！我跟你讲，这个行为让韩国一报道，韩国人真的眼睛里面觉得你真是今非昔比了，今非昔比，你现在真的是什么小日本啊，不得了了，真的小日本了吗？他是不是真的小日本了？有这么惨吗？现在老实讲，在亚洲地区经济大国，市场最大，第一，中国大陆是；第二个崛起非常快的，老实说，我们必须承认，韩国人，韩国人现在经济崛起最快。那以前经济 No.1 是谁？日本啊！我告诉你，日本电器界最大的企业是松下。对，松下这个今天在日本还发生什么事情？怎么样？股市交易跌太厉害，中间还暂停交易，这么惨，到这么惨，为什么会这么惨？对，怎么了？因为他说今年他的亏损会达到7650亿日元。对，今年亏损7650亿日元哦。他去年亏多少？是去年亏7721亿日元，差不多。
两个加起来，对，等于他过去20年所赚的，他2年就把过去20年全部亏光光。等于说我们刚刚特别讲，就这7650亿元换算台币是，他1年就赔掉了2800亿，2年的时间赔掉将近6000亿的钱，6000亿的钱将过去20年赚的就一次的梭哈赔光了。梭哈赔光了。你知道松下今天的收盘价创下37年8个月来的最低点了，好惨哦！37年8个月之前创下来最低点呢，是从中间日本泡沫化，日本失落20年，它都没有创下最低点，是今天创下最低点。好，那么松下变成这样子，松下等于是如果台湾人都知道，它就是日本的代表性企业。好，是不是松下？不是啦，不止松下一片惨兮兮啦，这么惨，我告诉你，夏普今年预计亏损4500亿日元，那好惨哇，好惨哦！新力裁员1万人，心里还裁员1万人呢，裁员1万人。是好，我们这根本不要讲了，Panasonic、东芝、马自达、本田全部亏。对，由于它的这个最重要的汽车丰田这一次因为在日本，等一下，我要看这个封面，这个封面竟然他们的经济周刊写着“家电败战失败的本质”。对，日本是靠什么起来的？2个家电汽车，就靠这2个起来的。当家电败战的时候，熊猫代表中国的熊猫一拳打到了日本群岛。对，在日本的报道，对，当家电败战的时候，马自达、本田还有丰田全部节败退的时候，日本就已经变小日本了。熊猫一拳就把日本打垮了。现在状况是这样子，是中国一拳就把你打垮了，韩国人正眼都不瞧你，今非昔比，小日本。现在日本沦落到今天这种地步，所以在今天有杂志里面，日本的杂志出了个杂志哦，说市场观察杂志 Marketing Watch， 这是 Wall Street 的这个 Wall Street， 对不起啊，市场观察杂志，对这是非常大的一个杂志。就华尔街日报的这个它的一个网页，他先登了一个这个寂寞的东京港啊，寂寞的东京港，你看这些掉了，全部都空到那边没有运转，东京港根本没有货物在那边出了，他就说日本终将退出世界舞台啊，这么惨！我刚才一开始讲了，1980年日本世界第一，然后场景像电影一样，32年后日本终将退出世界的舞台，哇，太惨了吧！我们非常喜欢的一个日本漫画叫做科长岛根座，后来变成了部长岛根座，后来变成了取缔，也就是社长岛根座。它其实就是以松下为蓝本。虽然我们不是日本人，可是我们从小就听过松下幸之助的故事，都听过整个日本眼看过日本的电器、日本的汽车整个征服世界的过程。可是没有想到，《华尔街日报》在最近的市场观察里面，寂寥的日本整个港真的变空港了，不是飞机场，而是一个港口空荡荡的模样。好，那杨哥，现在我们看到了很多的媒体，现在只要一讲到日本，就是没落，就是残破，就是失业，有这么惨吗？我们知道日本当然有贫民窟，日本有贫民窟，有贫民窟，而且还在日本的第2大都会大阪。等一下，我们过去介绍过菲律宾的贫民窟、印度的贫民窟，我们看到非洲的贫民窟，我很难想象日本也有贫民窟。是的，日本就在大阪，你到新干线坐到大阪以后，你换它的再来线，2、3站就到了，那个地方叫福崎。福崎，但是你要在地图上找不到。为什么找不到呢？因为大阪政府的官员不愿意让他这个丢人的事情，不符合大家对日本形象的事情为世界所知道，所以地图上根本就没有这个名字。那在福崎这个地方呢，他大概都是55岁到70岁的流浪汉，然后他通常大概有25000人呢，是靠着打零工过活，白天打零工，晚上呢就住在庇护所里面，庇护所给你一床被子，然后给你一个洗澡的地方。这边还很奇怪，没有妇女，没有儿童，没有妇女，没有儿童，他全部是男性。
他全部在南线给你喝了非常非常低劣的酒，那个酒日本人叫做小一酒，是马铃薯做的，非常低、非常强烈、非常 strong 的这样酒，所以他那个地方越聚越多，越聚越多。这个消息怎么暴露出来呢？大概到2008年，是2008年在大阪的国际会议中心啊，是 G8 在那边开会。一个英国卫报的记者，就觉得，为什么 G8 前面1天、前面2天的时候，大阪市政府没事老洗马路干嘛？怎么了？好，后来他才搞清楚了，我要把马路不停地冲湿，为什么？让你的流浪汉不能在这边睡觉。路上都是流浪汉。流浪汉他就捡了2个马粪纸，就是我们那个包装纸箱的壳子，在地上一摆一围，他就那里睡觉了。大阪市政府觉得，你看我们这个 G8 全世界这么重要的会议，如果在这边召开，旁边的人行道上睡满了流浪汉，那我的面子往哪里挂？是，但是他又不好去赶，对，他就不断的冲水，把你行人道冲湿，把你行人道冲湿，把你赶走。所以我们那时候一个台北市议员说要在万华喷水，是那个想法是从大阪市政府来的，可能日剧看多了，抄袭来的。所以我们在看这个现象呢，你会发觉，日本怎么会这个样子？而且他的贫穷现象，每6个人啊，仔细再去查，他每6个人就有1个人是穷人，而且他的这个贫穷率已经超过了15%，整个国家的15%，不像大家想象，我们国民所得是多2万、3万、4万，不是那个样子。他这么穷，然后那这些人他就不断的聚集，然后埼玉这个地方渐渐扩大。发现埼玉有这么一个贫民窟以后呢，大家发觉，不是只有埼玉有，不是只有夫妻有，不是对，不是只有这里有，不是只有夫妻有，其他的地方虽然它还没有形成聚落，对，但是它已经有一些这个平民的现象、贫穷化的现象出来。好，我们看到这个日本人很难想象说他们居然有这种贫民窟的一个存在，就在大阪附近的福崎，他在2008年的6月，就像刚刚亚雄哥讲的，要把他们赶走，赶的过程里面竟然发生了大暴动，这引起了西方媒体的重视，竟然上了英国非常重要的报纸《卫报》报道，大家才知道有这么回事。而这些人呢，年纪大概都在55岁上下。这些人都是当年的建筑工人，日本经济泡沫之后，这些到都市讨生活的人突然没有地方去了，没有工作了，不知道该怎么办，这就1个2个的慢慢的聚集在这些地方。那这个蔡总，大家不了解啊，现在在日本最好的技术，我们看到了平板电脑的技术还是在日本最好，甚至我们之前这个平板电脑那个粘贴的胶的技术也是它最好。怎么你有这么好的技术，但是你国家的产业、你国家的所有的表现一直往下掉呢？从明治维新之后，日本就挤进了世界强国之列，但是为什么沦落到这个地步呢？最重要的因素，封闭。日本的企业拥有绝佳的技术跟专利，对，但是呢，封闭起来近亲繁殖。日本3大面板公司、电视机厂就是 Sony。还有夏普、Panasonic， 这3个他们在电视的技术其实都是领先的全球。是啊，尤其夏普，它很多的面板技术几乎都是它有的，或者郭台铭不会那么喜欢要去买这个夏普。我想跟你合作哦。好，那为什么它现在亏到的那么可怕的一个数字呢？日本的这个面板厂永远都是朝我要做大尺寸的面板，越做越大，从7代厂、8代厂到现在夏普的10代厂，10代厂要做什么样的尺寸？60寸的电视。但是你有没有发现，这几年来世界已经产生了客厅的革命？什么意思？什么叫客厅革命？我们的观众，你的小孩，年轻的世代，很多人不像我们这一辈正襟危坐的，就坐在客厅里面看电视。是，当客厅的看电视的时候，你需要大尺寸的电视。很多年轻的小孩都躲在自己的房间看笔记型电脑，对，或者用智慧型手机来观赏影片跟电视。这个就是客厅的革命。所以你生产这么大尺寸的电视，其实越投资无底洞，你赔的越多。现在我们可以这样讲。苹果的那个智慧型手机的那么小尺寸的这个
面板，跟32寸的液晶电视的面板报价一模一样啊。所以那么小块的电视的面板，对，比那大的面板它的价格更高。那为什么更高？因为它需求很强。所以呢，日本永远就在封闭当中找不到方向。郭台铭，愿意用600亿的日元来经营这个夏普，但是我们知道郭董绝对不是说我钱给你夏普，我希望跟你夏普更深层的合作。他去了以后就跟夏普的讲，你应该听我，我来教你怎么样赚钱啊。然后呢，你应该跟我合作，然后在中国推夏普的手机，帮你企划了这些小尺寸的面板。好，你跟我合作，然后呢，我们在欧美全球市场，我们来推60寸的液晶电视，我们一台卖它台币3万，杀了全世界的竞争对手都措手不及。对呀，就夏普的社长说：“对不起，我们什么事情都讲求程序，我们慢慢来。”好，在我们这一代的人很难理解。我们那时候呢，小时候看日剧用的日本的产品，我第一个用爱华，我都觉得哇不得了了，我就觉得我是全世界最快乐的高中生。可是没有想到。现在日本的品牌真的慢慢没落了吗？现在日本我很难相信，松下企业2年的时间，竟然赔掉过去20年赚的，也难怪日本在国际社会越来越抬不起头来。但